大家好，今天有白菜和红薯分享一道美食。首先将红薯削去外皮，然后将红薯切片，再将红薯片切丝，凉水放入蒸锅，大火烧开，蒸15分钟。白菜切去缸部，换下菜叶备用。将白菜拍松散，切成丝，加入食用盐，搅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胡萝卜切片，再切成丝，最后切成丁备用。葱叶切碎，生姜切片，再将姜片切丝，最后切末备用。碗中倒入2个鸡蛋，打散。煎锅中倒入食用油，撒入鸡蛋液，搅拌成鸡蛋碎。腌制好的白菜挤去水分，再将白菜剁碎备用。胡萝卜碎、鸡蛋碎放入白菜碗中，加入葱花、蒜末、食用盐、生抽，再加入蚝油、花椒粉，搅拌均匀。将蒸好的红薯倒入碗中，捣成泥，加入适量的面粉，搅拌成面絮。下手将面絮揉成面团，案板上撒上干面粉，将面团整理揉成条，切成大小均匀的面剂，将面剂整理按扁，用擀面杖将面剂擀成面皮，面皮上放上适量的馅料，包成包子，捏紧收口，再按压成饼状。电饼铛内倒入食用油抹匀，下入饼皮，加盖烙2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将饼皮翻面，继续烙2分钟。将饼皮多翻几次，烙至面饼两面金黄就可以了。美味的红薯白菜饼就做好了，吃起来皮薄馅大，营养丰富，喜欢就赶紧试试吧。跟着大双学做菜，让家人开心过好每一天，我们下期再见。